面的第三代和第四代坦克现役的几千辆59式能起到什么作用？其实能起到的作用很大。坦克的主要目的并不是用于坦克对战，而是用于扩大战火。比如说阵地战，有了坦克固然更容易撕开口子，但是没有坦克也可以用空军、工事和火炮去堆。唯一离开坦克做不了的事情，就是撕开口子后快速打入敌人纵深，扩大战火，避免敌军防线愈合，重新回到无意义的对峙消耗状态。59坦克虽然很老了，但是装甲防护水平依然强于从斯特瑞克到美洲豹这样的三四十吨级别的战车，100毫米的主炮和34发的背弹量，不论用来干什么都比30毫米的小水管舒服很多。速度上三四十公里的时速不算快，但是考虑到这家伙不需要公路机动，机动性依然是非常够用的。无非也就是高烈度斗争的时候损失大点，遇上敌军先进坦克的赶紧跑路逃命，可能达不成预期的战斗目标。不过苏系坦克还有个好处，明明空间小得很，可是用来改装比啥都方便。59坦克居然能衍生出带125坦克炮的型号，这给了59质量不足、数量来凑都能正面硬杠的底气。除此之外，59改型的各类作战平台也挺好用的，